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乔琪。今天要化的妆呢，非常的美，是我最近非常爱的出门妆，而且今天要用的东西全部都是开价产品。想要看我是怎么化的，就继续看下去吧。一开始的底妆呢，我会用我最爱的妙巴黎粉底液，还有牙刷型的粉底刷，粉底点在脸上之后，再用刷子轻轻的推开，就完成了。遮瑕我会用 Fit Me 的20号，它是有一点偏黄的遮瑕，它遮我的黑眼圈非常好用，所以我都会把它拿来点在眼下，还有鼻翼跟嘴唇周围。那遮瑕的话，我会习惯用手推开，因为手有温度比较好融进皮肤里面。眉笔我会用 Etude House 这一支灰棕色，我个人还蛮爱的，因为它很好画。然后我就是依照我眉毛的原本形状画出一个比较自然的眉毛。最后用染眉膏，这个是 Miss Hanna 的。再来我会用 Coco Talk 跟 Face Shop 联名的遮瑕膏来遮眉骨下方，这样子眉毛会看起来更利落。那今天的眼妆我会用 Maybelline 的眼影盘选一个米白色，先打在整个眼窝上面，再来用 Vici 这个棕绿色的，选这个绿色嘞，先晕在眼尾的地方。然后拿出我之前在虾皮买的刷具，这个是一个扁平刷，来沾一个香槟金的颜色。把眼影刷沾湿之后嘞，它比较湿润，会比较好贴在肌肤上，而且眼影的粉的颜色会更显色。你看这个珠光在我眼皮上好美哟、哦！再一次拿出刚刚 Vici 的眼影盘，一样沾这个棕绿色，但是这次用的眼影刷比较小，然后画出一个假眼窝的感觉。差不多呢，就是画在你眼窝凹陷的地方，就是它有一个凹凹的地方，顺着它画就好。眼影现在完成了，我会拿 Miss Hanna 这个棕色的眼线胶笔画一点外眼线，我就只有画在眼尾的地方而已。然后睫毛膏我是用恋爱魔镜的这支纤长型，很好用。再来打亮我会用 Fit Me 的15号，我故意买浅一色，因为它拿来当打亮非常自然，我就上在鼻子跟颧骨还有人中及下巴，然后直接用手就可以把它推开，就会有一个很美很美的打亮。腮红这个是美国开价牌 Milani， 这个是他们很红的烘焙腮红，这个是亮橘色，我就是轻轻扫在颧骨这边，然后用斜斜刷的方式上。 Oops， 然后我忘记眼妆还要再加眼头打亮了，这支是 Miss Hanna 的金色的眼线胶笔，它还蛮好画的，然后很方便，因为这样子画就会有亮亮的在眼睛下面。修容开价的话，当然是用我最爱的 ELF 这个双色修容盘，然后用 Real Technique 的圆圆修容刷，它很方便，因为这个大小很适合直接刷在颧骨，一刷就会有修容的型。通常两侧刷完，我就会拿眼影刷来刷鼻影。最后的重头戏唇膏，这次我选两个唇膏来画，这个是 Wet n Wild 雾面的，叫做什么 Peach 的蜜桃裸色。第二层我会擦上 Maybelline 这个是有一点亮面的橘色，擦在嘴唇内侧，抿一抿的就会有微微的渐层双色的感觉。耶，今天的妆容完成了。我觉得这个妆呢，其实非常适合现在这个季节，就是春夏的感觉，穿上一点暖色系的衣服啊什么，就很配今天这个妆。希望大家都有学起来咯，那我们就下个影片再见，拜拜。